今天我们将做一个很屌的企划，这个企划呢是有关于人类与机器的对决。在工业革命之后，很多的人力逐渐被机器取代，到底按摩这项传统技艺是会由人类获胜，还是机器获胜呢？让我们继续看下去。我们现在就要做的是最有挑战性的对决，到底是人类的按摩技术厉害，还是这个腿套机的按摩技术厉害呢？我们来体验一下吧。我想我一定会赢得今天的胜利的。失败从来没有在我的字典里。那力道过程中随时轻重再跟我讲。你只需要好好感受我给你的舒缓。那我目前的感觉呢？15分钟过后，我觉得两脚的感觉有一点点差异性。但是目前感觉两脚都是舒服放松的。至于腿套肌的部分呢，它是透过它的每一个局部按压，帮助我一个血液循环会变得更好吗？因为我光是这样踩，我就觉得我整只脚都很热，因为它一直从尾端脚底的地方慢慢的挤压小腿到膝盖到大腿往心脏的方向挤回来，所以这时候我的右脚腿套肌的这一只脚感觉起来是非常的舒服的。那它是透过局部的按压，但比较可惜的地方是因为它每一个按压的充气孔是蛮大的，所以它在按的时候没有办法像师傅这边那么仔细的帮我做一个一个穴位的按摩，或是局部的腿部肌肉做放松。那至于师傅这边呢，按起来的感觉，我个人是觉得手法非常的纯熟，它可以针对我的各个肌肉部位做纯粹的放松，针对我的每个部位的需求来帮我做加强或是减弱，所以这个时候我身体感觉会比较舒服，我觉得这边可以强一点，那他就帮我做大力一点，这边稍微有点痛，他就帮我减弱一点。那这个也是师傅这边比较纯熟的一些手技展现的地方。那两只腿的体验15分钟大概差不多这边结束。我现在就来实测一下，到底两脚现在走起来有没有什么差异性吧。我们今天的挑战已经结束了，那我个人觉得呢，这两位选手都非常可敬，是一个平分秋色的结果。那我们现在谈一下有关于吴师傅这边的优点吧。那吴师傅这边呢，按起来它可以针对我的每一个部位，包括我的小腿、腿后肌群，甚至是胫前肌的部分，还有脚底，它可以针对我每个地方不同，帮我做增减压的部分。所以我个人觉得吴师傅这边会胜利的原因，是因为他的手技非常厉害，可以针对每个细小的肌群来做针对性的放松。那第二个部分呢，就是 Unix 这位选手啦，这位选手也是非常厉害的可敬对手。在15分钟内，他持续的使用他的气压式攻击，让我的脚不断的充血在充血。这个时候，通过他的充血，让我的末端循环变好，所以我个人会感觉，经过他的循环之后，我的末端不断被挤压回心脏的方向，它可以有效的帮助我的静脉回流，还有一些淋巴回流的部分做得更彻底。但小小的可以更好的地方，就差在于它没有办法针对每一个很小的肌群来做细微的调整。但我觉得，毕竟你还是机器嘛，但各有优缺点。我没有办法去按摩的时候，它也是一个非常可敬的按摩对手哦。那来总结一下，我觉得两方都平方秋色的原因还有什么？吴师傅这边呢，透过他的手技还有力道的拿捏，让我整体感觉是非常舒服。但相对的，它的收费性一定是相对稍微高一点点的。那至于 Unix 这边呢，它可以透过我的机器不断的在做放松的部分，所以今天如果我讲求是 CP 值高的话，我个人会选择 Unix 这边获胜。为什么这样说呢？毕竟你买一台机器回来，你一天可以按个3到5次，只要你有时间，可以随时的一直做放松。那在每一次放松15分钟，你可能计费是300到500块的情况，你一天按5次，就超过你去吴师傅那边按一次的价钱。所以我个人会觉得，以 CP 值来讲，我比较推荐 Unix 的腿套机。那对于这样促进你恢复的情况，你会感觉到你的脚更舒服。那这个时候你的疲劳恢复变好了，训练成绩也可以继续的往上提升哦。我个人觉得吴师傅这边呢非常厉害。如果你有寻求经络按摩放松的话，一定要去安和会馆指定54号的吴师傅哦。那记得报我的名字，加力可以不用加钱哦。至于 Unix 这边，如果你们真的非常有兴趣想体验的话，也欢迎私讯下方的官方连结，跟他们的客服人员询问最新的体验按摩据点吧。
OK， 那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评测啦，希望你会喜欢今天的片。那希望的片的话，既然你喜欢片怎么样，这边可以订阅我，我们就下一支影片见啦，拜拜。